他仅因他在床上的表现而与他交往。偶然间，他的夸夸其谈被女友听见了，小峰自幼便缺乏与人交流的勇气。他的人懦弱，家中是弱者，公司里是受害者，他总是软弱退让，成为同事们推卸责任的目标。工作失误明明是他人之责，领导怒吼之际，同事一个眼色，小峰便默默承担了不属于自己的责任，甚至在替同事解围后，没有得到感谢，反而受到奚落。他们讥讽他，若感到不适，就应该说出来。小峰却只能回以谢意，背黑锅之余还感激他人。他在公司成了最易被欺凌的人，同事们愈发肆无忌惮，把自己的工作都推给了他。讨好的性格使他从不拒绝，面对摸鱼的同事，他只会傻笑。小峰虽自带午餐，但无法拒绝同事的邀请，最终跟随他们外出用餐。餐桌上同事们笑语喧哗，唯独他寻求参与话题的机会，显得与众不同。面对美味的甜品，同事们忙于拍照纪念时，小峰也加入，手忙脚乱，造成滑稽的场景。同事询问是否可以发朋友圈，小峰内心想要重拍，但他的性格让他不敢说出口，最终只能默许。小峰一直生活在卑微之中，但他掌握着一张王牌，那就是他的男友慎二。名字虽招人非议，但在公司却颇有声望，与人交流自如，为公司赢得了许多订单，外表亦颇为出众，颇受公司女同事的关注。小峰的愿望很简单，期待与慎二公开恋情的那一天，他也将成为众人关注的焦点。他相信，只要嫁给慎二，他的人生就能彻底扭转，因此对慎二言听计从。即便慎二饱足后仍蠢蠢欲动，洗碗间的他也会立刻付他所需。慎二偏爱漆黑长发，他便夜半起床，将卷发逐丝拉直。当天，同事以借口匆忙离开，将堆积如山的工作全部推给小峰。小峰接过工作，还关切地叮嘱注意身体。此刻，办公室钟点已过常规下班时间，空荡的楼宇中只有小峰独自加班。这时，他注意到同事忘记带走手机，正准备将手机送去，却瞥见了同事的聊天记录。记录里充斥着对他的嘲弄与讥讽，称他为可怜虫，发誓永不沦为小峰那般模样。这些刻薄的言语让他呼吸急促，嘴角轻抽。但不久他又平复情绪，默默地继续工作。就在此时，慎二发来消息称今晚需加班晚归。小峰读后露出笑容，仿佛烦恼尽消。他偷望隔壁，意识到办公室仅剩他们二人。小峰于卫生间整理发饰，准备给慎二一个惊喜，谁料惊喜却由慎二先给予。小峰到达时，慎二的办公室并非他独自一人，而是他正与同事谈论小峰，嘲笑着说自己与小峰交往只因床上的合拍。小峰听后如坠深渊，心如死灰。慎二察觉门口的小峰，却未出声安慰，只是目送他失声倒地。醒来时，小峰已在医院，无人陪伴，手机中也无一人发来慰问之言。他意识到从未有人真正关怀过他，唯一温暖他心的是生日时寿司店赠的代金券。这讯息让他终于觉醒，他一键清除了所有社交应用，断绝了与慎二的一切联系，抹去了手机中的每一张共同回忆，然后摔碎了手机，决心重新开始。夜深人静，他离开了这个充满幻灭的空间，召唤了搬家服务，准备启程。他的所有物品装满了搬家卡车，正当搬家车门即将合上之际，他叫停了工人的动作，从中取出了他的小黄车和衣物，剩余的财物他决定统统丢弃，果断的割舍。他准备迎接新生活，带着坚定的脚步，小峰远赴乡间，奔向田野，决心在这里重塑自我。但是现实迎来的是无情一击，他审视着和照片截然不同的新家，不得不接受现实远非想象中美好。更令他烦恼的是，新家竟无空调，在这炎炎夏日，他将如何度过？正当无奈之际，他的目光转向一旁，发现有人遗弃的电风扇竟卧路旁，虽有些损坏，但似乎仍可修复。他纠结于是否应低头捡起，恰逢2名学生路过此地，他跟随他们的视线转头望去，目睹一位孤独老人在自动售货机下拾金。他下意识地推开自行车，不忍直视。沉默中，他抵达了自己的新居，门还未开启，便遇上了邻居家的小女孩。他鼓起勇气打招呼，希望能友好相处，却换来小女孩的冷漠与闭门羞辱。小峰刚卸下行囊，未得片刻安宁，邻居家传来的喧嚣音乐震耳欲聋。他走向阳台，欲探究竟发生何事，一伸头就被一只纹满图案的手臂吓退。他赶紧退回，感到自己置身于一个陌生环境。尽管如此，夜风的轻抚仍让他感到一丝宁静。他终于逃离了都市的忙碌与压力，久违的悠闲时光让他沉醉。他舒适地躺下，沉入甜美的梦乡。醒来时，清风拂面，心情舒畅。小峰体会到了生活中的小确幸。他踏入图书馆，沉浸在知识的海洋，开始规划未来。挥笔疾书，他笔锋飞扬，信心满满，沉浸书写，不知不觉流转了整个午后，却发现自己对未来的迷茫。悠哉悠哉，他推车穿梭在街头巷尾，再度遇见了那位拾金老人。他的心忍不住开始描绘未来的可能，恐惧自己未来的孤独与凄凉，想象中的绝望促使他想逃离一切。小峰猛摇头，驱散那些阴暗念头。此时，一个不祥的黑影从窗外坠落，他心惊胆战，疑虑自己所见是否为真，但原来只是风吹落的衣物。
小峰拾起衣服，决定以此为契机，希望此举可以拉近与邻居的距离。惊讶地发现，楼上住的正是那位老人，感激之情涌上心头。老人邀他上楼做客，小峰充满紧张，心中尚存之前的恐怖想象。然而真正的情景让他目瞪口呆，仿佛穿越时空，步入了历史的境况。屋内井井有条，却不免显得落寞。老人热情地邀请他坐下，边赏古早黑白影片，边分享美味小食。眼前的陌生小吃让小峰犹豫，尝试一口后，他发现了意想不到的美味。这竟是老人用街头讨来的食材，巧手翻新。小峰感动之下，泪水潜藏眼角。与此同时，远在他方的盛二归来后，发现小峰的位置空无一人。他明白自己夸大其词了，但仍装出满不在乎的姿态，甚至不屑地声称自己根本对小峰这个人毫无所知。回到自己的住所，发现家中财物已被一扫而空，连床上的被褥也未留下。望着一片空荡的家，盛二意识到他可能失去了最珍贵的东西。他的眼神逐渐充满了决心，下定决心不惜一切代价找回小峰。离开老婆婆的家后，小峰望着自己的小公寓露出笑容，立刻决定再去散散心。走着走着，不知不觉来到市集。小峰靠近一瞧，顿时目瞪口呆。这里的水果和蔬菜又新鲜又便宜，他没忍住买了许多。看到账单时，他惊呆了，价格竟比预期贵了许多。小峰犹豫是否要退货解释情况，但他讨好的性格使他不敢行动。此时他已辞去了工作，身上的钱也不多。反复考虑后，他还是鼓起勇气向售货员说明情况。售货员看起来很凶，小峰说话时都颤抖着。本以为售货员会暴跳如雷，不予理睬，没想到售货员突然变得手足无措，不仅承认了错误，还决定送他一包金针菇作为道歉。这是小峰第一次坚持自己的意见。回家的路上，他脸上露出了满意的笑容，这种感觉真是太棒了。就在这时，他又看到了那废弃的电风扇，这一次他没有犹豫，直接把它带回家，修复后还给他涂上了自己喜欢的颜色。就在这时，他在阳台上遇到了隔壁的邻居阿言，这一次他没有退缩，而是勇敢地和他打了招呼。阿言身上虽有纹身，气势却出奇的温和，看到小峰对他阳台上的苦瓜感兴趣，二话不说就送了他几根。小峰也不是那种不知报恩的人，立刻做了一道美味的菜来表达谢意。卧槽，好吃！阿言还是头一次吃到这样的菜，勇敢尝试了一口，奇妙的味觉盛宴立即展开。苦瓜的外表欺人，味道却出奇的甜美。阿言的言语之间充满了魅力，轻易的让小峰的面颊泛起了红晕。他的动作迅速而自然，轻柔地触摸着小峰的面庞，他们的唇齿渐渐接近，情愫在二人之间悄然升温。此刻盛二恰巧出现，目睹了这一幕，他如何得知消息仍是个谜。盛二出人意料的迅速找到了新搬来的小峰。盛二一见面就调侃小峰的发型，一进门就开始吐槽四处，埋怨了一番后，索性要求小峰做饭。理应当场断然拒绝，可小峰却没有勇气，只得顺从，乖乖开始准备食物。盛二看着这一切，内心得到了莫名的安慰。他相信小峰仍旧是易于掌控的，虽口头上支持他简朴的新生活，实则心急着追求更刺激的愉悦。盛二的举动让小峰恍然大悟，他明确告诉盛二，这就是他的真实样子。他厌倦了不断的取悦他人，他宣告要开始自己真实的生活。盛二的笑容虽存在，却透露出寒意。他的态度突然转冷，步步逼近，强行压迫小峰。他咄咄逼人，宣称他永远无法改变。留下尖刻的话后，他转身离去。小峰愣在原地，久久不能回神。他不甘心地追了出去，在雨中终于鼓起勇气表达自己的心声。他决绝地让盛二不要再打扰自己，但盛二似乎不以为意。他轻笑着，暗示自己还会回来。盛二的表现虽然轻松，但只是在勉强维持着表面的镇定。离去后，他露出了崩溃的一面，悲痛欲绝，引得路人纷纷侧目。最终他逃到酒吧中，试图用酒精麻醉自己。酒后的他变得更加坦诚，他早已觉察到了卷发的秘密，夜深人静时的偷摸，他都洞若观火。面对这位顺从的少女，盛二其实早已动了真情，但总有些说不明的迟疑。每次相见，言语总不由自主，事后想来，已经伤害了他的心。次日清晨，小峰在床上躺着，感觉身体疲惫不堪。正当这时，门铃忽然响起，门一开是邻居阿言，归还盘子不过是个幌子，他其实是来安慰小峰的。他亲眼见到了昨晚的一幕，他张开双臂，小峰茫然不知所措，模仿他也伸展开双臂。阿言的举动温暖贴心，不多言语，直接拥抱了小峰。小峰当场僵立不动，人走后，他仍旧反应不过来，最终瘫坐在地，心情复杂。小峰的心跳急促不已。自那以后，两人的见面频繁了起来。在洗衣店里，小峰又见到了阿言，他身边是几位打扮夸张的朋友。经询问得知，他们正准备前往夜店表演。听到夜店二字，小峰脑海中立刻浮现了拥挤的舞池。像她这样的乖乖女，哪见过这般场面？双腿不由自主的后退。朋友们很快散去，洗衣店内只剩小峰和阿言。想到阿言可能是夜店中的熟客，小峰感到不安，目光不时扫向门口，寻找逃回家的借口。这时，阿言先他一步递上一杯饮料，带着轻微的椰香。
小峰未多思索，一饮而尽。那一口仿佛带他置身于海岸边，感受着海风的轻拂，在这美好时光中沉醉。待他回过神来，已是半小时之后。对阿言他的好感悄然生长，但并未完全沉沦。他在心中警醒自己，越是温柔的男性越难防备，必须与这样的人保持距离。小峰试图避免与他的接触，但阿言却是场上老手，总在需要安慰时现身，总是那么体贴与浪漫。他邀请小峰去户外烧烤，小峰误以为是另一个狂欢之夜，没想到是在公园里的二人时光。那所谓的烧烤，不过是简单的面包搭配鱼罐头，外观平凡却意外的美味。小峰品尝后满口称赞，简约而美味的佳肴与四周的自然风光完美融合。望着阿言，小峰不禁回忆起过往和慎儿共度的烧烤时光。那时他试图融入众人，却终是辛苦忙碌，旁人误以为他是雇来的帮工。慎儿觉得失了颜面，整个聚会都躲避小峰的目光，假装不相识。而现在阿言让他看清，曾经只为取悦他人的自己是多么愚蠢，专注于讨好他人，而错过了许多美好。小峰衷心地向阿言表示感谢，两人之间的氛围再度暧昧。阿言无需多言，轻轻将小峰拥入怀中。不过二人已成公园的焦点。另一方面，慎儿这些日子在朋友的酒吧里借酒浇愁，口中诋毁小峰，心中却是渴望与他相见。于是第二日带着礼物重回小峰的公寓，但小峰不在，恰逢老婆婆路过，邀他等候。慎儿在老婆婆家观影等待。影片中的情侣让他回想起烧烤时光，听着慎儿的自述，老婆婆感慨世上所有误解皆因不肯坦诚相对，因此电影中的那对恋人最终还是分道扬镳。慎儿等待到了夜晚，准备离去之际，刚巧撞见归来的小峰和阿言，看着他们欢声笑语，慎儿心中醋意大发，随即骄傲的自尊心突现，本是刻意前来找小峰，言辞却变作偶然经过。听到小峰不久将与邻居打牌，慎儿立刻改口要参一脚。作为公司顶尖的销售，慎儿擅长调动气氛，迅速让现场热络起来。他与邻居们交流自如，旁人或以为他是房东，转头看小峰，不自觉回到了过去，静坐一旁如同旁观者。大家玩起了抽鬼牌游戏，慎儿猜出鬼牌在小峰手里，遂对他展开心理游戏，声称鬼牌的去向早已注定，如同性格不会因换环境而改变。听慎儿这般说，小峰信心受挫，害怕的闭上眼睛逃避现实。这时阿言却选择了发言，点出经历才能见真章，不尝试怎知结果。阿言的话如阳光穿透阴霾，点亮了小峰心中的暗角，他的自信重新燃起，笑容再现，眼神坚定。慎儿见状陷入了困境，在慌乱中抽到了鬼牌，随后在游戏中败北。老婆婆此时端来宵夜，自信的小峰已融入众人，慎儿变成了被忽略的存在，感到自己犹如一锅酸菜鱼，酸涩多余，继续留守无意义，便悻悻地离开了。慎儿离去后，老婆婆递出一盒饼干，透露是慎儿为小峰准备的礼物。她钟情的饼干揭示了慎儿的用心，她并非偶然路过，而是特地前来守候了整整一天。小峰拿着饼干，陡然感到歉疚，决定出门追赶慎儿。目睹小峰远去的背影，慎儿回想老婆婆的教诲，所有误解源于不说真心话。他决定把握此刻，向她展露真情。心中计划似乎完美，但言语到嘴边却变得哑口无言。适逢阿言也追了出来，与小峰之间的亲昵让人浮想联翩。慎儿的嫉妒心瞬间爆表，他冲动之下吻了小峰，还滔滔不绝说着自以为是的话。他自认为小峰会乖乖回到他身边，这些言辞激起了小峰的反感，刚刚萌芽的好感瞬间瓦解。他愤然回击了慎儿一巴掌，小峰愤怒地返回房间。阿言见证了这一幕，感到难堪，不知该留还是该去。而慎儿则泣不成声，惊动了路过的行人。次日，慎儿如常回到公司，脸上却带着明显的伤痕，显然小峰的巴掌力道十足。他当然不会道出真相，只是告诉同事自己是骑车摔的。同事的一句调侃，完全击中了慎儿的软肋。慎儿面色顿时阴沉，周遭气氛仿佛凝固。慎儿试图在新来的女同事身上寻求慰藉，这位女同事与过往的小峰一样温顺，她的美貌吸引了慎儿做简单饭菜，但她的内心却不断回荡着与小峰的记忆。女同事为她准备了满桌佳肴，但慎儿却兴趣索然。慎儿的心中充满了小峰的影子，他意识到眼前的女孩对他有意，但小峰的身影仍旧挥之不去。他简单的向她道了歉。这一天，慎儿返回故乡参加一场婚礼，尽管内心忧郁，他的脸上依旧保持着得体的笑容，轻松地活跃了婚宴气氛。婚礼过后，慎儿迅速收起笑脸，直奔朋友的酒吧，淹没自己的不快。那场婚礼唤起了慎儿和小峰去水族馆的回忆，他们曾经观赏一群沙丁鱼，其中一只游离于群体之外。慎儿取笑小峰，说他就像是那只离群的鱼，一个愚蠢的小笨蛋。虽然口中这样说，心里却无比羡慕，他也渴望能像那只自由的鱼儿一样做自己。朋友听完慎儿的话，明白了他的心情。慎儿之所以能在小峰面前畅所欲言，是因为他总是让人倍感舒适，因此在小峰面前，慎儿就像个孩子，可以毫无顾忌地释放自我，轻易说出本不应说的话。朋友劝他尽快向小峰道歉，只要坦诚相待，还有和解的希望。在另一方，
小峰的新朋友版本也在场，好奇小峰对慎儿的情感缘起。小峰经过深思熟虑，最终得出了自己的答案。他骑着自行车急速前往公司找慎儿，见到他与慎儿在一起的旧同事，先是惊讶，随后开始窃窃私语。过去的慎儿可能会因男性自尊而否认认识小峰，但此时在朋友的鼓励下，他没有丝毫犹豫，紧握小峰的手一起离开了。他们走进一家餐厅，慎儿准备向小峰道歉，并请求他重回自己身边，但在他开口之前，小峰率先表明以往并非因为真心喜欢而与慎儿相处，而是被他的外在魅力所吸引，寻觅一个事业有成且年轻的伴侣，职场地位显赫，成为他的女友多骄傲。带他出席各场合，无疑光彩照人，但其实对慎儿的感情并不深刻。坦诚心声后，他向他提出了分手。慎儿震惊至极，道歉的话语哽咽难出，面子问题，他又开始虚情假意，狠狠地嘲讽小峰，情绪失控。这一番话让小峰愤然离去。小峰离开后，他悔恨莫及，多希望时光回转，给自己一个警醒，自省自己的言行何不真诚相待。小峰一回到家，便找到邻居阿言。阿言对小峰早有意图，自然不会错过这份意外的馈赠。两人畅饮几杯，气氛逐渐暧昧。而此时慎儿失恋沉醉在街头徘徊，路人见他如此落魄，递上夜店票。慎儿一看，竟是情敌阿言的地盘，由众人带领，他踏入了夜店。再次得知阿言的恶名，被告知阿言的每个前女友都憔悴失色，夜店内尽是那样失意的面孔，明知无望，仍旧对他倾心不改。听罢，慎儿心头一紧，担忧涌上心头，却不知小峰已置身险境。小峰与阿言的关系已经发展，但对于爱情，他仍持有疑惑，反复探寻阿言的真实想法。然而阿言的情话总是轻易岔开话题，每次小峰试图深究，总被他的吻打断。小峰在他的吻中迷失，忘却了疑虑，担心破坏了这份甜美的气氛。然而心中的疑惑始终难以释怀，只要与阿言相伴，小峰便控制不住想要探究他们之间的关系，却又不敢吐露，畏惧毁掉目前的完美时光。阿言察觉到了小峰的纠结，温柔地向他表白：“我喜欢你。”并随之赠予小峰一份特别的礼物，一串来自他家的钥匙。小峰握着钥匙，心中纷乱的猜想，这大概意味着他们正式确立了恋人关系。小峰欣喜若狂，几乎忘记了自我。在另一方面，自从得知阿言的真面目后，慎儿对小峰的思念愈发深刻，工作时分心，常陷入恍惚，时常凝视着阿言的照片，内心烦乱不已。不止这些，他还时常误将新来的女同事认作是小峰，而小峰则沉浸在爱河之中。为了支持男友，他鼓起勇气初次踏入夜店，模仿周围的人群，随着音乐僵硬地摇摆着身体。那些陌生的一切令他感到不适，但这份不安一挥手便可轻易驱散，只需来自男友的简单手势。夜店内混杂着各色人等，小峰刚与阿言会面，话语尚未多几句，便有旁边的女子向阿言投去勾引的眼神。目睹这一幕的小峰怯懦了，不敢高声宣布阿言是他的男朋友。他畏缩地站在一旁，仿佛他才是那个不速之客。聪明的小峰选择不打扰，决定悄然离开。阿言看他要走，紧紧拥抱了他一下。在这拥抱中，小峰再次沉醉于阿言的柔情中，直到回家后才清醒过来，开始担忧阿言是否与那女子有了什么。而慎儿也在焦虑，他偶然发现小峰走进了夜店，了解到阿言的真实身份后，脑海中全是小峰受骗的恐怖场景。他们都试图忘掉这一切，疲惫的入睡，担忧挥之不去。夜夜梦回春宫戏，两人纠结通宵未眠。小峰沉浸在阿言的温情里，忙于与阿言维系友情，将找工作的大事遗忘。闺蜜版本提醒，才想起职责，正欲前往失业保障中心，却遇上归来的阿言。阿言骑机车的英姿，小峰心动，应邀忘记工作的重要，毫不犹豫地跨上摩托后座，河边风景下与阿言共享甜蜜。公寓归来，陌生女子突然现身，女子拉着阿言，小峰默然无语。版本目睹此情，劝小峰远离阿言，斥阿言渣男，关系非恋人。小峰逃避现实，与版本争执。夜晚旁边的声音清晰可闻，小峰拒绝面对，钥匙成了唯一慰藉。次日，装作一切正常找阿言，催他早归，承诺备好晚餐。阿言应允，小峰心中暖意融融。回家精心准备晚宴，却迎来阿言的同事。同事忠告阿言非善良，今夜不归，因有夜店工作，渣男本色，与你只是游戏。小峰半信半疑。同事掏出钥匙，钥匙非他独有。真相大白，与阿言有关的女性皆获得此钥匙。他用甜言蜜语轻易欺骗少女，无疑幸免于他的魅力。更恐怖的是，他的技巧极其高超。小峰听此大受打击，但他并未立刻愤怒离去，反而静静地准备了晚餐，留下便条后匆忙回到了自家。慎儿依旧无法忘怀小峰，再次出现在公寓前。无论他怎样按响门铃，小峰却没有任何回应。隔壁的女孩走出告知他，小峰已与阿言自我放纵，改变巨大。阿言听闻有人贬低自己，也探头出门，见到慎儿便亲切邀请他进家中。虽是情敌相见，分外眼红，但阿言并未视慎儿为敌，还热心奉上热茶款待。当慎儿得知茶是小峰泡的，
心情顿时变得复杂。他感到阿言在挑衅，整个人怒不可遏，成了表情包。但他仍力保风度，面带不悦与阿言玩游戏至天黑。阿言接电话准备离开，慎儿也起身准备离开。然而阿言却随意地表示他可留至任何时候，甚至特意为他留下了一把钥匙，真是无所不包，连男性都不放过。但慎儿不愿多停留。阿言离开后，他也准备离开。离开时发现了小峰留下的信，他从冰箱中取出小峰为阿言准备的饭菜，阿言未曾动过。慎儿忍不住尝了一口，依旧是那熟悉的味道，简单却令人回味。在回家的路上，慎儿巧遇刚从便利店出来的小峰，小峰微微吃了一惊，紧随其后，如遇鬼般不顾扭身疾奔而去。慎儿紧追不舍，紧紧抓住了逃离的小峰。小峰拼命挣扎，同时坚称自己现状很好，请求慎儿今后不要再纠缠。这番话激怒了慎儿，此行他未见丝毫之好，反瞥见他的沦陷。现在的小峰失业，颓废不再有昔日光鲜，关键问题是他与一个情场高手同居。慎儿临走时在阿言家洗手间发觉众多女性用品，那牙刷的数量轻易破双位数。他追问小峰这样是否正确，小峰的答案是肯定的。小峰早已洞悉洗手间秘辛，却选择了视而不见。陷入深渊的他已漠视一切，不在意爱的多少，只求片刻属于自己。慎儿听此终于崩溃，比失恋时更加痛哭。这轮较量彻底败给了渣男，两人在雨中展开争执。此时林家女还及其母亲经过，误以为慎儿在欺凌小峰，女孩冲上前猛踢慎儿后带走小峰。抵家后，女孩之母让小峰沐浴在热水之中，饭后邀他共进晚餐。饭桌上，女孩之母谈及慎儿的深切关心，还提到曾见他在街上大哭。小峰只觉得可能认错人了，怀疑无情的慎儿不会因任何事在街哭泣。同时慎儿也返回了住处，雨中林师觉身体不适，沐浴后躺床休息。他试图忘却一切，但每当闭眼，脑海浮现小峰照顾自己的情景，记忆美好，但小峰不再属于他。慎儿绞尽脑汁决定删除有关小峰的所有信息，彻彻底底的忘掉对方。再看这边，看着凌乱的房间，脸上闪过一丝愁容，但是很快就恢复了正常。就在这时，阿言又找上门来，二话不说就从后面抱住了，感受到男人强有力的胸膛，又沦陷进去了。就在两人腻歪的时候，敲门声响起，打开一看，竟然又是阿言的后宫。这下醒悟过来了，自己一步步的退让只会让对方变本加厉，而自己也将会越来越不被重视。于是打算连夜去两人定情的海边，准备将阿言送他的钥匙丢进海里，结束这段没有结局的恋情。想法不错，却无奈自己是个路痴，去的路上竟然迷了路，四周一片漆黑，找不着路。想缺德导航手机又恰好没电，在黑夜中摸索，一不小心摔到桥底，再起身已经碰伤了一条腿，但依旧没有放弃，拖着受伤的腿在陌生的街道游荡，走进了一家酒吧。而这酒吧正是慎儿经常去的朋友酒吧，服务生热情的接待他，可一听说是来问路的，妈妈桑便脸色一变，准备赶离开。妈妈桑也是刀子嘴豆腐心，左小腿受伤，亲切给他包扎，在听过了的故事后，又做了一碗香喷喷的盖饭，还给他绘制了一张去海边的地图。正好此时天亮了，带着妈妈桑的鼓励再次出发。这没有任何意外，来到了跟阿言定情的海边，但到地方后却又感觉有一些不对，原来这海边也没想象中的那么好看，一切都是自己陷入恋爱后加的滤镜罢了。醒悟后的瞬间释怀了，并没有丢掉钥匙，而是亲手将它还给了阿言，并表示两人感情到此为止，以后大家还是好好的做邻居吧。小峰已经不是第一个还他钥匙的女孩了，每次阿言都是内心毫无波动，但是这次却是有些不一样。阿言将手放在心口，感觉心口前所未有的难受。结束阿言恋情的小峰再次开始新的生活，但他却屡屡碰壁，花费了不少精力，就是找不到工作。就在他最绝望无助的时候，妈妈桑打来了电话。原来妈妈桑一直惦记着他，在得知他还没有找到工作后，便热情地邀请他去酒吧工作。小峰自然不会拒绝，就这样到妈妈桑的酒吧做起了女酒吧。很快来到酒吧开业的日子，慎儿前来祝贺，结果一进门就看见穿着酒保服的小峰，同时小峰也发现了他，两人就这样大眼瞪小眼，场面一度十分尴尬。慎儿的第一反应就是溜之大吉，但是却被女服务员一把抓了回来，然后就开始了他的社死环节。妈妈桑先是介绍慎儿给小峰认识，看来他并不知道两人的关系。慎儿会心一笑，连忙跟小峰打招呼，小峰也心领神会，当做两人第一次见面一样跟慎儿打了招呼。紧跟着女服务员便说出了慎儿这些日子在酒吧买醉嚎啕大哭的事情，听得小峰一脸的不敢置信，慎儿则是尴尬到不行，一个劲的点着啤酒，希望以此打断女服务员的发言。好在旁边客人叫走了小峰，这才给了慎儿喘息的机会。妈妈桑告诉慎儿，小峰非常的认真，每天都是在上班前半个小时就会到。慎儿偷偷看向小峰，看他正笨拙的讨好着客人，心里莫名的有些心疼，感受到心中的痛苦。慎儿知道自己依旧没有放下对方。休息时间，慎儿将小峰叫到了外面，他想让小峰放弃这个工作。酒吧里客人鱼龙混杂，并不是小峰这种没有，但小峰已经决定重新开始，自然不会听取慎儿的意见。失落的慎儿坐在一群客人间，
这群客人也遇到了不顺心的事情，举杯消愁愁更愁，几个大老爷们喝着喝着就哭了起来。慎二社牛很快便打入其中，还暖心的一个个安慰着。在一旁的小峰默默地看着，他还是第一次见到这么温柔的慎二。见小峰一直盯着慎二看，再结合慎二之前那诡异的举动，妈妈桑瞬间就明白了一切。他决定帮这两个不善言语的人一把。妈妈桑叫来慎二，二话不说，一个公主抱将其藏在门后，完后自己再跟小峰唠嗑，疯狂给慎二说好话，希望能提高他在小峰心中的印象分。然而小峰却是果断的拒绝了，他想要追求新的生活，邂逅新的感情。而且在小峰的回忆中，跟慎二的每时每刻都是不愉快的，就连他期待已久的海边旅行，都因为慎二一句路上太堵而泡汤。如今让他跟慎二复合，绝对不可能。小峰的话被躲在一旁的慎二听得清清楚楚，让本就不断受挫的他彻底无能，狂怒起来，跑出来表明自己的立场，表示800%不可能跟小峰复合，还说自己已经找到了新的女朋友。妈妈桑见状，尽力的想要打断其施法，但是慎二已经上头了，拦都拦不住。慎二还在期待能从小峰脸上看到惊或是后悔，最终还是他想多了。小峰脸上有的只是平静，已然将他当成了陌生人。慎二情场失意，职场也开始出现幺蛾子了吗？新产品的展销会开办在即，但厂家那边却突然间表示给不了货，没货还开个锤子的展销会啊！慎二只觉一个脑袋两个大。慎二的哥哥在离家多年后突然间出现，回到家也不消停，大家伙都以为他在美国高就，还经常跟其他人炫耀这件事。虽然大家以为他在美国闯荡，实际上他还在日本，并且开始了直播销售工作。慎二找哥哥商量困扰，却遭到了哥哥的冷嘲热讽，责备他总是依赖他人的看法，不似自己追求所爱，自由自在。哥哥的话令慎二内心崩溃，最终在展销会上面对满座的观众，慎二感到压力山大，感觉自己快要窒息，接着就在众目睽睽之下昏厥过去。新的生活也并非一帆风顺，工作尚未找到，母亲却不断索要金钱。小峰查看手机，发现漏接了许多电话，他赶紧回拨，才知母亲因为邻里纷争而想要来他这里，希望吃到自家制作的米糠腌菜。对于小峰而言，这腌菜只是增添了不愉快，母亲强行要求他承接这个家传技艺，甚至用先辈们来施加压力。可能就是从那时，小峰开始迎合他人，尽管不情愿，小峰还是得答应母亲的要求。正在这时，他突然想起搬家时已经处理掉了做腌菜的米糠，烦恼之下，他向朋友倾诉，原以为可以减轻心理负担，谁知却多了一件烦心的事。他们常去的洗衣店即将关闭，老板准备换城市开启新生活。聚餐时，众人都对此感到惋惜，那家店服务实惠，担心未来找不到替代。就在这时，朋友提了个大胆的建议，提议他们接管这家洗衣店。两人目前都没有工作，他计算过，接手费用只需100万，这100万却像冷水浇灭热情。朋友的提议很有创意，不过财力上有些勉强。在那一刻，小峰回忆起他初到小镇时的愿望清单，当时由于未能下笔，现在虽不确定能否实现，但决定写下来。接着，大家轮流记录各自的梦想。而当轮到阿言时，他没有写下任何东西，只是默默地退场了。自从小峰还给他钥匙后，他似乎不知如何与他相处，他尽力表现得如同普通邻居，却显得很不自然。而小峰却似乎忘记了他们的过去，他的每一举止都像是初次见面。目睹这一幕的阿言，心中莫名生出怜惜，感觉失去了某个珍贵的东西。困惑的他向老婆婆吐露心声，老婆婆只是笑着祝贺他，告诉他找到了真爱。那份怜惜正是初恋的味道。阿言顿时明白了，同时也明白了自己的愿望。他的愿望就是帮小峰实现他的愿望。阿言彻夜难眠，绘制了洗衣店的全新设计图。设计图令小峰惊喜，图中有咖啡区、休息室，还有儿童游乐区，正是小峰梦寐以求的。阿言的设计赋予小峰信心，只有尝试才能知晓结果。朋友也持同样看法，一夜之间制定了详尽的运营计划。两人去找洗衣店老板讨论接管事宜，老板很放心的将店铺交给了熟客。老板的儿子虽然犹豫，但在看到朋友的高学历后也表示同意，一切进展都很顺利。得到批准后，两人欢喜的跳了起来。与此同时，倒下的慎儿在家中静养，同事电话说要来探望，却没想到开门见到的是小峰。小峰是来取慎儿冰箱里的米糖的，终于能向母亲说明。他说完便准备离去，然而慎儿面对即将消逝的记忆，情绪崩溃，往日的倔强不见了，在小峰面前泪流满面。他首次倾诉了真实感受，小峰却被慎儿的情绪吓到，急忙逃离了现场。小峰回家向伙伴们述说慎儿的异常，但伙伴们却告诉他，慎儿早已泪流不止。自分手后，慎儿的哭泣多人目睹，连夜店的妈妈桑都见惯了他的泪水，甚至小学生也将慎儿称为哭泣大叔。外人看得清慎儿只是口硬心软，但小峰仍旧困惑不解。他遮住小女孩的耳朵，坚称慎儿不过是个风流种。他认为慎儿只关心床笫之欢。朋友们的言论让小峰对慎儿的看法动摇，他决定出去透透气，平复心情，却意外看见慎儿走出阿言家，显然是阿言的安排。阿言与慎儿进行了交谈，
慎儿需要新的开始。阿言也意识到小峰才是他的真爱，若要与小峰相守，必须先处理与慎儿的关系。两人达成共识，阿言邀请慎儿搬至自家。得知小峰打算投资洗衣店，慎儿勃然大怒，开始指责，但小峰没有退缩，他自信地表示，他的决定与他无关，他不需他同意，因为这是他的独立选择。慎儿首次见到这样坚定的小峰，立刻变得柔和道歉。小峰对这样的慎儿感到陌生，若是以前，他早已建言相对了。他主动向他示好，真诚道歉。是否慎儿真的变了心？妈妈桑却向他揭示了真相，原来慎儿的尖酸是掩饰内心的爱意。听了妈妈桑的话，小峰开始反思过往的相处，可能他曾经误解了慎儿。他决定主动与慎儿对话。他们在阳台边喝酒边聊心事，一面墙隔开，彼此看不见，倾诉衷肠。慎儿感到对小峰愧疚，他们相处多年，却未察觉他的痛苦。小峰同样忽略了慎儿，他未见过他在压力下的崩溃。那晚他们交谈甚深，心墙开始悄悄融化。小峰回房后接到了母亲的电话，母亲说家里遭受了台风的侵袭，催她尽快回家。但闺蜜提醒她明天有重要的签约，暗示她不要过于操心，事后再处理。小峰担忧母亲，心中纠结，向闺蜜承诺无论如何不会耽搁签约。小峰回家，发现所谓的台风只是小事，母亲召他回家不过是为了装修资金。他看到装修报价单高达60万，如果为此付钱，洗衣店梦想就要破灭。小峰首次对母亲袒露自己的计划，他期待母亲的支持，却遭到了道德绑架。每当母亲使用这一招，小峰就感觉自己亏欠了母亲，犹豫再三，他还是转账了，然后含泪给闺蜜打去电话。他心中默默祈祷着。他旁边一个熟悉的身影出现，慎儿悄然跟随回到故乡。金晨离开时，慎儿一眼便看出小峰异样的发型预示着麻烦，他试图阻止，但未能如愿。这次慎儿收起了尖刻，轻抚着小峰恢复的卷发，给予无声的慰藉。小峰一回家就向闺蜜赔罪，闺蜜不仅未责怪，反而表达了感激。闺蜜坦诚自毕业后感到迷茫，这次创业之旅为她重新点燃了热情。她相信坚持下去，机会仍大有可为。小峰听后备受触动，但在他准备回应时，母亲突然出现。慎儿带小峰回家，被母亲偶然撞见，母亲跟随至此，见小峰的住处，母亲脸色大变。她曾憧憬女儿住豪宅，自己也能享受富贵，却没想到现状竟如此，梦想似乎破灭。母亲正要发作时，慎儿及时出面，扮作小峰的未婚夫，声称正在节俭以筹备婚礼。慎儿的话让母亲的情绪有所缓和。了解慎儿家庭后，母亲满意至极，急切想要与对方家长联络。慎儿和小峰陷入了窘境，小到不能再小的单间事。情急之下，他们想到求助妈妈桑，谁知妈妈桑正在夜店狂欢，电话里的喧嚣让对话机不可闻。慎儿挂断后，只能尴尬的假笑，打算用电话信号问题来搪塞过去。然而小峰的母亲不是省油的灯，那剑拔弩张的眼神让慎儿心虚，无奈之下只能给自己母亲打电话。慎儿的母亲得知婚事喜出望外，并提出周末祖母生日时双方家庭聚首。夜幕降临，街坊们窃窃私语，疑惑这是否是慎儿的巧妙安排，只因无法追得小峰，故意将双方母亲牵扯进局中。慎儿表面上否认，内心却幻想着与小峰婚后的美满生活，想象着一对可爱的卷发宝宝，家庭温馨和谐。小峰的脑海中却浮现出完全不同的情景，担忧生出2个尖刻的小家伙，预感婚后生活将更加艰辛。此念一起，他不禁全身颤抖，决心必须阻止这场婚事。看着小峰对婚事的强烈抵抗，慎儿心中不免懊恼，他的语气不由得变得沉重，甚至带上了一丝责备。结果却遭到邻里们的公开谴责，一时间他成为了社区里最不受欢迎的人物，连平素话不多的阿言也出言讽刺。慎儿立刻成了众矢之的，只得收拾行李准备离开。临行前，他向小峰承诺一定会阻止双方父母见面。慎儿决定与母亲坦诚相对，但一回到家便看到小峰母亲送来的满满几箱特产。在通话中，双方父母都流露出对周五见面的期待。看到母亲如此欣喜，慎儿无法开口告知真相。小峰的处境亦是如此，母亲收到了一系列昂贵的礼物，感觉亲事已经成了定局。他再三嘱咐小峰周末要打扮得体，绝不能拉他参加约会。两位母亲的热情过于高涨，使得慎儿和小峰难以插嘴，二人只得策划着先应对这次家长见面，事后再揭露分手的事实。至于分手的借口，慎儿承担所有责任。小峰无奈地点头同意，眼下似乎也只能这么办。在另一边，阿言对慎儿和小峰之间似真似假的关系感到不安，他带小峰回到曾经约会的公园，坦白自己与过去所有女孩的关系已了结，现在他心中唯一的爱人就是小峰，同时勉励他不必畏惧长辈的压力，要做最真实的自己。周末终于到来，小峰在镜前站了许久，终究未能将卷发拉直，母亲因此大为光火，只得自言自语会面全靠个人魅力了。但赴约不久便遭遇慎二母的冷遇，慎二母已经调查清楚了小峰家的情况，意识到女方尚未入门就虚言欺骗，坚决表示这桩婚事无法同意，随手扔下一叠车费，命令母女俩乘车返家。
面对慎二母的训斥，小风母愿意的面无人色，气氛越发紧张。慎二下意识地充当了调停者，极力化解尴尬局面。就在此刻，多年未见的慎二哥哥意外现身。他离家出走的理由正是家中的极度伪善，母亲不惜整形假扮富婆，父亲外有情人，非善类。哥哥毫不留情地揭露真相，慎二紧张地抱住他，哀求不要毁掉自己辛苦维系的家。小风在慎二身上看到了曾经的自己，那个曾努力讨好他人的自我。他已经厌倦挣开母亲的束缚，劝慎二与他一同逃离此地。慎二没有拒绝，两人一同离开餐馆，褪去虚假的伪装，感受着史无前例的轻松自在。途中偶遇阿言，阿言阻止他们，当面向小风表白，从包中倾倒出一堆曾赠出的钥匙，已逐一收回，仅为证明线下只钟情于小风。面对阿言的情意，小风显得手足无措，未能立即作答。阿言却并不急躁，承诺会耐心等待他的决定。小风心头乱如麻，对此感情无从选择。就在此时，生活又抛给他新的难题，那便是所住的公寓即将被拆除。暗影中的中介在传单背后匆忙记下了拆除通知。小风此刻才瞥见了这突如其来的消息，四周的居民们已经各自找到了新的去处，而小风还未做出任何准备，被这突然的打击搞得头昏眼花。阿言见状，便领着他来到了他的新住所。空旷的房间里还未留下生活的痕迹，阿言希望能与小风一同打造这个家。一边说着，他递给小风一把房门钥匙，这次他专门为小风额外配了一把，只想将这份特别献给他一人。阿言向小风倾诉了自己深沉的爱意，小风对阿言的感激之情溢于言表。在他最沮丧和无助的时刻，是阿言的鼓励让他重新振作，但他决心要独自面对未来的挑战。他的新生活之旅才刚刚起步，因此他婉拒了阿言的情感投入。失恋的阿言紧紧地抱着小风，渴望心爱的人能在他的怀抱中多留片刻。在一旁的慎二一直在默默观察着小风，暗自提出，如果小风无处可去，就与他同住。犹豫中，他却迟迟未能按下发送键。意外的是，小风却主动敲开了慎二的门。他向慎二坦白了关于拒绝阿言的决定，同时分享了他找到新工作的喜讯，并即将踏上全新的人生旅程。听了这些，慎二心里有了答案，明白自己在小风心中的位置与阿言无异。于是他诚恳地请求小风，希望能共度他在旧生活的最后一天。他们决定在这次的相聚中都将摘下面具，做最真实的自己，不再顾虑他人的目光，纯粹地享受一次属于他们的约会。小风欣然同意了这个提议。在这次的约会中，两人都异常轻松快乐，笑容如阳光般灿烂，不断在他们的脸上绽放。最终他们漫步至水族馆，共同欣赏着沙丁鱼群的泳姿，引发深思。他们俨然就是那群中脱离常规的沙丁鱼，虽然与众不同，但却享受着无拘无束的自由。小风向慎二表达了自己的真挚情感，而慎二在见识了小风的未来梦想和规划后，也清楚地意识到自己并不在他的未来蓝图之中。此时他唯一能做的就是给予小风最诚挚的祝福。终于拆迁的日子到来，目睹着公寓的逐渐倒塌，小风的心中不免涌现出一丝依依不舍，但他知道生活还得继续前行。